花南窑宫每年在除夕都会举办路跑抢头香，今年活动原本已经在1月13号开放报名，但现在庙方宣布活动取消。抢头香的活动配合内政部的防疫政策，我们取消活动。虽然内政部规定500人以上的宗教活动提出防疫计划，并向地方政府申请后还是可以举办，但彰化市公所认为路跑活动很难要求民众保持距离，因此像去年一样取消活动。不止南窑宫取消了路跑活动，像是台中大甲镇南宫、云林西罗福兴宫、麦寮拱范宫都不开放民众抢头香，只有每年过年会办活动发钱母的南投紫南宫说，目前不会取消。照办嘛，但是我们有跟政府哈，跟南投县政府的申请，我们把政府申请，但是我们会加强防疫的这个设施了。紫南宫规划发钱母时，会将整个排队动线拉长到符合社交距离的规定。另外，像是戴口罩、量体温等，也一定会严格要求，全部按照中央的防疫政策向南投县府提出申请。华视新闻吴连霄、谢忠义、周大祥、彰化南投报道。